8. 蔓陀螺，蔓陀螺又称洋金花，它们平时喜欢生长在住宅旁或路边。其全株都含有剧毒，以果实特别是种子毒性最大。嫩叶次之，其主要毒性成分是生物碱。如同洋荡碱和阿托品，它们都是毒性碱阻制剂。一旦误食，严重者在24小时后出现晕睡、痉挛和紫绀，最后淤泥死亡。第三，离岸花，离岸花又叫红花石蒜，离岸花虽然好看，但它的根和茎都含有剧毒，球根中含有生物碱利克林毒素。如果误食，轻则可能导致呕吐和腹泻，重则可导致中枢神经系统瘫痪，甚至危及生命。第四，一品红，一品红是世界十大毒花之一，目前在国内大部分省区均有栽培，其全株都含有毒素，一旦触碰到其白色乳汁，皮肤就会出现泛红和发肿。如果枝叶不慎进入眼睛，则可能会造成双目暂时